你要拍要不要找一个？没有，这边OK。福卡夫人菜，这个卡友今天进来心情蛮美丽的。这一盒没有，应该是今天又做了几个大单子，不错了啦。恭喜恭喜，能捡到20万的，不然住口。这以前可能只要5万就有。哪里20万？我那天才欸，你要卖吗？那天我帮你拍，帮你拍一下，然后美金哦，这是后台的，后的，确定吗？削了，慢慢没用。他去给我 patch， 十张的有价有钱。这是谁？哇 ，RPA， 哇，那个这哪是 RPA？ 这是母汤宝的，叫母汤宝舅舅的那个。RJA， 这谁啊？Rookie Jersey， 这没听过的。他叫姆汤伯舅舅。对啊，姆汤伯的外甥。强吗？不强。U 人的派有价吗？有。干这费没有吗？200、300。嗯，可能有50-60块美金。有吗？嗯，有。真的吗？真的。那我可以卖。你赶快卖给聪哥。对啊。我跟你买了，然后我再拿去卖，这有什么意义吗？很有意义啊，因为卖不到50-60啊。有啦，真的有。我就是跟你讲，我卖过，骗你要死。佩奇 ，U 型的，你就一出来就赶快卖，真的有。有货吗？不知道，没有，那就废了。摸起来没有，废了。这个后来怎样是交换卡？薄的没用。我来用交换卡，你那就削了啊。A 腾，哎，交换卡削了。哎呦，哪样交换卡？哪样是交换卡哦？对啊，削了啦，削了啦。阿西，我现在只有一张阿西。恭喜你中哪样，好吧？对啊，这我一定要。哎 ，Cam Reddish， 九克三侠。杰摩瑞啊！哎，杰摩瑞哦，哎，九一，杰摩瑞。好，好，眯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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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。噔。对对对 ，Lucky 这是什么 ？Shorty 是对，二十五张就是剪影的，没有 Premium 才是。Bobo 也不错啊，不错，他爸爸也是球衣。哎，中两张大块球衣签两盒，哎，不容易。不是 Bobo 这样吗？就是 Bobo 的儿子。我刚一盒就这个啊，就他妈裂到。中这个就是，就11-10好的中。然后中交换卡，差点是。妈，你跟他好有缘哦，那你要收他的 Bobo。这是什么、啊？他两个拆完了、喔。我是中这个，很烂吧？那你很烂。两盒拆完了、啊。哦，对。我干嘛33的？就是那是33的，真的吗？真的、啊。这是因为卡友的 Kobe， 是卖他3000就好了啊，大家朋友一起。有没有同辈要有？就这三张。只有 Kobe 的小卡，没有大卡。这三就拍。我这两盒算不差。缅怀一下，很好的，只是没有中大费去签吗？有啊，这大配拳啊，这签啊，缅怀一下老大，我还是话术。36-7，大配拳啊，很多哎，有没有会缺失？很多卡友都很难。对，同他队友，这个没有办法 process 这个难过的事。对，要7号。希望他跟他的 family 都 God bless。哎，这个蛮酷的哦，坐在宝座上，跟你一样啊，天公阿敬啊，谢谢收看，好妖。